苏轼最悲情的一首词。江城子，乙卯正月二十日夜寄梦，十年生死两茫茫，不思量，自难忘。千里孤坟，无处话凄凉。纵使相逢应不识，尘满面，鬓如霜。夜来幽梦忽还乡，小轩窗，正梳妆。相顾无言，唯有泪千行。调得年年长断处，明月夜，短松冈。